第三段八，阴阳鱼，撤左脚，又上左脚，左掌星步撩衣，上右脚并步蹲身，同时右掌掌心向前掖着，向右脚前扣左脚，摆右脚，原地右转，阴阳鱼，两眼向右肩外注视。九，翻身掌，摆右脚，右掌螺旋下叉，扣左步，穿右掌，仰面翻身，动作要严谨，身法要柔和，眼看掌的动作。十，穿林掌，右转回身踢右脚，右掌五指摸肋，上左步上右步的同时，左掌自右背下向前穿出，掰左脚左转身，左掌五指摸肋，上右步上左步的同时，右掌自左背下向前穿出，摆右脚右转身，右掌五指摩擂，上左步上右步的同时，左掌自右背下向前穿出。十一，乌龙摆尾，向身后撤右步，右掌摩擂，向右步后插左步，左掌磨肋，右撤右步，右掌磨肋，右插左步，左掌磨肋，目视右掌方向，此四步是倒步走，磨肋时要用腰身的动作带动手背的磨肋，要身部协调，一气呵成。十二，阴阳鱼，左转身，上左步推右掌，向背后推左掌，在左脚前扣右脚，摆左脚，原地左转阴阳鱼，目视左肩外的方向，把此段演练一遍。